这个70岁的婆婆欺负的儿媳吞药寻死，还拒不认错。第二天照常出门八卦，可一个女人找了过来，指着她的鼻子骂： 핏덩이 데리고 오갈 데 없는 언니. 우리 엄마가 걷어줬잖아. 식당에 시켜주고 먹여주고 채워주고 다 죽어가는 거 살려줬더니 추어탕 비법 훔쳐다가 같은 시장바닥에 버젓이 가게 차린 언니를. 婆婆瘫软在地，却还是生着一口气，死硬不肯承认。 욕을 하려면 하고 침을 뱉으려면 뱉어. 아파서 젖도 못 삼키는 우리 붓들이 나 혼자 죽기 살기로 그렇게 키웠구먼. 우리 붓들이 대학 교수요. 국립대학 교수. 나보다 자식 잘 키운 사람 있으면 나와보라 그래? 우리 애도 그걸 안게 나한테 그렇게 잘하는 것이요. 알아? 做了亏心事，婆婆不是不愧疚，但为了养大儿子，她已经习惯了做一个张牙舞爪的恶人。没人知道，50年前的她也是大户人家娇滴滴的大小姐，勇敢的和心爱的人私奔。可惜丈夫参战而死，她只能变得强硬霸道，尽全力抚养儿子。等儿子功成名就，她早已变成如今这副泼妇模样，家里家外惹人嫌。只有和她同岁的老张头一直爱慕着她，因为50年前老张头是婆婆家的下人。这一天，一个爱慕老张头的女人奚落婆婆穿破鞋，还显摆的拿出了自己的艺术照。 시큼시큼한 것이 그 제사상에나 올리면 딱이겠구만. 可婆婆还是气不过，下了班自己也去照相馆。摄影师很和善，直夸婆婆化了妆，好像年轻了50岁那样漂亮。婆婆高兴的出门，追了半天才上了公交。没想到前面一个戴眼镜的小年轻竟然开口调戏她，婆婆怒了，直接开口大骂。 오밤중에 뭔 시커먼 걸 뒤집어 쓰고 지랄이야. 没想到婆婆越骂，小年轻越觉得有趣，气得婆婆摘了她眼镜，想看看她是不是眼瞎。没想到小年轻是割双眼皮失败，婆婆赶紧给她戴上眼镜。可是镜片反光，她看见了什么？婆婆抱着眼镜，上看下看，左看右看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至少年轻了50岁。变成这样，婆婆也不敢回家，只能在澡堂子暂住。可看到那些满脸皱纹的老人家，她发誓自己可不能浪费这副年轻的身体。 第二天，她从银行里取了钱，跑到商场疯狂购物。多年穿不下的小码，现在她想怎么穿就怎么穿。只不过这审美嘛，还是婆婆的审美。买了衣服，婆婆还去理发店剪发，发型专门挑了喜爱多年但年纪不适合的奥黛丽·赫本。婆婆拎着大包小包，走得摇曳生姿，最终去了老张头家借住。老张头的女儿看租客面嫩，直接狮子大开口。可婆婆手一叉腰，就是一顿输出。 나를 아주 호구라나. 40 받았던 걸 뻔히 아는데 뭔 50? 밥은 내가 해먹고 30에 저 방 쓰면 되겠구만. 没想到就在这时，老张头进来了。婆婆很紧张，生怕自己被认出来。老张头真的喊住了她，看她面熟，还问她名字。婆婆一紧张，直接报了自己偶像的名字。 오두리. 婆婆刚想溜走，却又被老张头叫住。 하숙비는 선불이요. 第二天，婆婆没地方去，还是去了老年餐厅，照常听老年曲目。没想到，等婆婆一开嗓，技惊四座。 그럼 노래는 말순 아가씨가 제일지. 不远处，正在苦恼音乐节目没新人的导演闻声而来，这就是他想要寻找的新声音。 一个70岁的老婆婆照了一张相，直接变成20岁的少女。她在老人餐厅高歌一曲，引起了导演的注意，想邀请她参加电视节目。没想到婆婆一抬头，自己的乖孙子就在一旁。为了不穿帮，婆婆撒腿就跑，导演和孙子都没追上。没想到这一天，婆婆坐地铁看到新手妈妈喂奶不对，直接一顿教做人。周围人看呆了，只有那位导演觉得这个少女老气横秋，有意思的很。婆婆下了地铁不久，突然感觉有人跟踪自己，一个闪身。 나를 찾나? 너 뭐야? 저요? 너 뭐하는 놈인데 발장난 개새끼 마냥 내 뒤를 졸졸 따라오는 것이여? 导演说明自己想请她上电视，可婆婆直接把她当成了骗子，扭头就走。可一个不小心，自己的领口被掀开了，婆婆立刻尖叫，寻求警察的帮助。可等警察把男人带走，婆婆面色一变，恢复了镇静。 하여간 사내들은 아랫도리가 문제요. 뭐하러 요 한 토막도 안 되는 것 때문에 신세를 조지나 몰라?
婆婆在老张头家住得开心，可急得她儿子一家已经报警了。可警察一看监控，婆婆的钱被一个打着伞的人取走了，这不是失踪，而是绑架。可老张头一看，这把伞怎么有点眼熟？那个租客。老张头回到家，暗中就要偷袭，可是이 영감탱이가 미쳤나? 응? 老张头很害怕，但还是撑着胆子质问。 우리 아가씨 납치해다 어디다 뒀어? 대답해! 대답해 보라고! 婆婆很无语，直接凑在老张头眼前。 웃는 얼굴을 오매불 막 못 잊는다면서. 이러면 누가 알아보겠나? 她这才惊觉，这个小年轻分明就是50年前的大小姐。不愧是老张头，大小姐说什么就信什么。她很快接受了一切。没想到婆婆的脚意外受了伤，老张头一看发现受伤流血的地方皮肤很快就变回了老年状态。就这样，老张头又成了婆婆的跟班。可看在老张头女儿眼里， 아이고, 너 이게 뭐하는 짓이야? 아니 대체 우리가 뭘 어쨌다고 오반쪽에 난리여? 우리? 동네 창피한 줄 알아 좀! 아빠 나이가 지금 몇인 줄이나 알아? 另一边，自从婆婆在老年餐厅一展歌喉，自家孙子吵着嚷着让自己给他的乐队当主唱，这一天甚至把自己领回了家，一家人自然也没有认出自己。孙女嫉妒自己好看，说话不好听，孙子就偷偷安慰自己。 신경 쓰지 마. 우리 할머니 닮아서 저래. 婆婆满腹委屈，舍不得朝孙子发火，等到吃饭时就对着儿媳妇横挑鼻子竖挑眼。 생선 조림은 요 물을 아래에만 깔지 마시고 요 위에도 덮으시면 무즙이 생선살에 배어서 훨씬 더 맛나다네요. 儿媳妇一边小心应答，一边在心里纳闷，怎么有种和婆婆说话的感觉。没多久，婆婆经不住孙子死缠烂打，跟她去组乐队了。 婆婆简直无语，这都是什么？冲上去一顿输出，几个小年轻愣住了。不唱这样的歌，那唱什么样的歌呢？ 나성에 가면 편지를 띄우세요. 하늘이 푸른지 마음이 밝은지. 没想到婆婆选择的风格在市场上大受欢迎，甚至接受了电视台的邀请。而这时，婆婆才发现，当初被自己收拾的那个色狼，真的是个导演。 这个看似娇俏的少女，其实是个70岁的婆婆。婆婆娇羞低头，爱慕她的男人把一个发夹夹在了她头上。重返20岁后，婆婆不用像当年一样养儿子，发展了自己的唱歌爱好。没想到50年前老掉牙的音乐风格，一下打败当前最流行的风格，引起无数人追捧。婆婆顺利加入自己孙子的乐队，还受邀到电视台演出。而在这里，她再次遇到了当初跟踪自己的流氓。没想到她真的是个仰慕自己才华的导演。偶像剧一样的剧情，就这么在婆婆身上发生了。导演很喜欢这个面容娇俏，但是行为老气横秋的少女。一天深夜，婆婆想起家里的糟心事儿，跑去找导演谈心。导演温柔又风趣，一次次把婆婆逗笑了。婆婆尘封了50年的少女心可耻的动了。第二天，孙子找到婆婆，气势汹汹质问她是不是和导演睡了。婆婆一下怒了，这个孙子好大胆，就像从前那样对孙子一顿教育。 孙子本来还对面前的少女心怀爱慕，可这一挨打，莫名想起了被奶奶支配的恐惧，爱意瞬间烟消云散。而导演则对婆婆展开猛烈攻势，带她去逛街，遇到了漂亮的小发夹，就亲手给她戴到了头上。身体重回20岁，婆婆也很想谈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。当年为了养儿子，她不得不变成了一个张牙舞爪的泼妇。很快，导演给了婆婆的乐队一次机会，直播表演。助理很不认同， 어떻게 싱글도 한 장 안 낸 애들을 노래 한 곡 들어보고 생방을 내보내? 그래서 可导演认定了婆婆乐队的才华，力压争议，还是给了她一次机会。可惜在排练的时候，导演和音乐总监都不满意。 야, 곡이 왜 이러냐? 이거 얘네 자작곡이야? 잠깐만. 이번엔 자작곡은 힘들 것 같다. 내가 작곡가 연결시켜 줄 테니까 곡 받아서 가자. 很快，正式直播那天到了，前面的歌手走的流行風格却反響平平。在电视台走廊，婆婆遇到了自己的儿子。原来，儿子看到了婆婆和孙子的合照， 이 아가씨가 그때 우리 집에 왔던 그 아가씨니? 觉得眼熟，就去翻看了自己小时候的照片，看到没有自己的拖累，妈妈的20岁能够如此的灿烂和肆意。儿子哭泣着和妈妈道歉，可婆婆却告诉他， 난 다시 태어나도
하나도 다름없이 똑같이 살란다. 아무리 힘들어도 하나도 다름없이 똑같이 살란다. 그래야 내가 네 엄마고 很快就要轮到婆婆的乐队了，可是孙子却没来。导演焦急的打电话才知道，孙子路上遇到车祸。婆婆知道了，还是勇敢的走上了舞台。她唱的就是孙子为自己创作的那首歌。没想到全场欢呼，引发高潮，婆婆成功了。也许孙子的歌曲没有那么优秀，但演唱的婆婆却带着自己全部的真诚与热爱，因为她知道是时候回到自己的70岁了。她恋恋不舍的离开，扭头最后看了一眼心爱的导演，那是她一个美好的梦。现在是时候梦醒了。 她还有自己真实的人生和绝对不能舍弃的家人。婆婆匆匆赶到医院，孙子正在抢救，却没有合适的血源。 지아랑 같은 피. 婆婆被推进了手术室，她知道一旦失去血液的滋养，她的身体就会回到70岁。很多天后，熙攘的人群里，面容70岁的婆婆深深看了一眼导演，而对方毫无所觉。可婆婆来不及伤感，照顾了自己一辈子的老张头摘下头盔，赫然变成了一个像都敏俊一样的年轻帅哥。 그 사진관을 찾은 거요? 사진사 양반 인상이 좋더만. 이제 어쩔 거요? 집에는 어떻게 들어가고? 컴컴한 집엔 뭐하러 들어가? 난 이제 자유요. 이 두 바퀴와 기름값만 있으면 세상 어디든 갈 수 있어. 괜히 들떠서 사고 치지 말고